嗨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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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今天有小帮手，只是小帮手不露脸。对啊，当然耶！嗨嗨卡丘，嗨嗨毛怪船长，嗨嗨奇月，嗨嗨卡丘，嗨嗨水锤，嗨嗨轩轩，嗨嗨，嗨嗨嗨嗨信哥，嗨嗨塔瓦哥，嗨嗨小不对啊，小帮手是啥？嗨嗨水源神推。嗨嗨，谢谢粉圆神推的口红。嗨嗨，小叮当，嗨嗨，性格。嗨嗨，嗨嗨，嘻嘻。嗨嗨嗨，是我比较小声。哈哈，午安。午安。哈哈，午安。我想。好，充电线。充电。现在里面自己去哪？没有，我刚刚要拿。哦，在这里。在这里。来看例子，来来来，涵涵，我爱你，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偷偷告白涵涵呢？不行哦。今天例子好可爱，真的吗？谢谢别人神推。对啊，衣服，这我没有法国蓝带，没有，没事。我们今天要来做蛋糕耶！今天来做蛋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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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是买好了，不是啊，今天比较不一样，今天有宣传，所以我们要想一下想一些不一样的，气质都具现化了，什么啊，老师啊，手作，对，我要学一下那个令狗的那个。做蛋糕不是为什么？哎，北原神推不行，没有炸厨房，没有炸厨房，涵涵没有，涵涵没有，涵涵今天当小帮手，不是炸厨房，不是，不是炸厨房。谢谢塔瓦哥的星之冠，嗨嗨啊华华，嗨嗨，嗨嗨企鹅，今天比较多人的感觉，炸起来哟，炸起来。嗨嗨，艾斯，嗨嗨，天天，嗨嗨，啊，艾斯，我没有讲艾斯。今天好可爱，真的吗？谢谢，谢谢桃花哥的宣传证。哎，真的吗？帮我宣传，真的吗？真的吗？他们不是在抽选那个吗？嗨嗨，黄鱼，嗨嗨，蜜手。栗子，我喜欢你。好，才不是臭爸爸，那是谁？那是爸爸吗？是爸爸吗？为什么不是臭爸爸？谢谢令狗的油画蛋糕。我们，我想一下，我们十分的时候开始哈。啊，不对，不是十分，我们四十分的时候开始。因为刚抽完，所以人哦，刚刚已经抽完了。好。因为我不是抽的，剪刀石头布，啊，平手平手，五点十分，不是啦不是啦不是啦，不是，嗨嗨坤坤，嗨嗨西然，嗨嗨志伟哥，嗨嗨，啊，刚刚是怎么抽那个位置啊？嗨嗨 Q 特小易。高高是在平台设定，连续两次观看直播就有了啊！送颗蛋糕给大家，地址蛋糕。嗯，我不是按循环了吗？不行，我们今天只能听那个，我们今天只能听生日歌而已。好，耶！抽签好，什么什么什么？刚刚是怎么抽签的？
小迪花，小迪花，小迪花，学小迪，小迪花，还有那个 Stitchy， 你好，那个小迪比较可爱，当然不像啊，用手抽，哎，当然是用手抽啊，这怎么抽？你们要跟我讲一下。嗨嗨，黑流星，嗨嗨，草莓酱，这话因为，哎，什么？我不过是烟酒嗓了一点。这颗栗子蛋糕可以吃什么？也可以用电脑抽，对啊。好，谢谢我们的彩杰小碰友帮我们。哎，等一下，我要加本丸跟栗子。哎，那个黑色的，黑色的。本丸讲的理，是这样吗？为什么画起来就好奇怪 ？Hello， 人品君 ，Hello， 谢谢。嗨嗨，人品君。Hello， 日本王 ，Hello， 日本。我想要画。好好好，你画你画，那你顺便帮我把本丸跟栗子，我先给他们看。来，生日会。来五六月生日会，某某耶，美丽耶，玉峰自来安路哦，焦大叔、沈正宏、北岳山菜、任品君、卡丘令狗、伊伟斯，还有没有没写到的？赶快跟我讲一下，我赶快补写，我赶快补写一下。赶快补写一下。安娜姐也是，安娜姐姐也是。安娜姐姐是写什么？五六月的生日会的人的名字。本丸脸没有，我没有。天天也是吗？天天也是。那安娜姐姐也是。安娜姐姐也是。嗨嗨哈布布，还好我的生日还很久，生日赶快来不好吗？阿华也是吗？阿华也是吗？哎，你写太多了，这样没有地方写了。你写太大字了啦。不会。好，那你放后面继续写。好啊。粉丝生日会，对啊，粉丝生日会，粉丝生日会，萱萱八月吗？还有新衣，还有新衣，还有新衣。哦，是十一月，阿华是十一月的啊、哦，阿华是十一月的。我都忘记那个，戴刘海很不一样，剪刘海了，剪刘海了，剪刘海了。谢谢谢谢谢谢。安娜姐姐是。我每天都生日。谢谢本人生日的，给你一个熊抱。卡丘有你啊，写上去了。等一下我。你不要用你的猫咪占领我的地盘好不好？嗨嗨，硬头喵。好，我们差不多，我们再两分钟就可以开始了。再两分钟这样吗？我很期待十一月的哦。好哦，黑流星，谢谢我们彩杰的赞助。有没有写到的呢？今天要做蛋糕，有没有写到的呢？有没有写到的呢？萧贤，你要去哪里？不让我改今天啊？没有，我每两个月都会办一次的。有没有写到的？今天不是要炸厨房。十一月期待一下，我自己也是十一月。有没有 ？Hello， 已经40分了。没有，39分而已。这对啊，这次蛋糕自己做。
还有老哥。对啊，我也有。哎、欸，你为什么没有写到？我不是写在上面吗？还有老哥。哎、欸，你为什么先给我缴了？我不是跟你说等一下。我没有缴，放进去。你很奇怪，我不是跟你说等一下。只要放进去而已。啊！我跟你说，等一下你又要先弄，就还没有开始哦。算了，我自己写，哼。我写了，我要把我的本完成擦掉。Hello， 阿贵。我要把本完成擦掉，画不下了。我没有炸客厅，好不好？我没有炸桌子，我没有炸房间，这是客厅。而且我没有要炸掉它，我不会炸，我不会炸。哎，你们是不是去布丁跟那个？你们是不是去布丁跟？紫萱的台，然后都没有说要炸，然后来我的台才说要炸。好了，给你拉，你不是要拉？然后不能沾到水哦。好，我没去哦。什么什么？去什么？去什么？去什么？好哦，黑流星，羡慕五六月之后也会啊，之后也会。耶、yeah ！好，我们下一步是。一个大圆盆，嗯，怎么油油的？奶油油油的。布丁这么聪明，好，你们都说没关系啊，反正他们就萝莉，大家都是乐乐科，没关系。嘿，好，我们要来打蛋，然后加入牛奶。打蛋，好。加牛奶，然后拉散它，嘿嘿，灰栗子也是乐乐什么什么乐乐科，对啊，乐乐科，哼，乐乐科们，大家都是乐乐科，大家都喜欢萝莉，可以吗？可以吗？啦啦耶啦啦耶，没有人平均，你只能喜欢栗子而已，你不能当滴滴。啦啦耶啦啦耶啦啦耶，我没有装萝莉，快点，有谁？我知道很多人都是乐乐科，对不对？乐乐科有谁是乐乐科？可以喜欢涵涵吗？可以啊，只可以喜欢涵涵哦，只
只可以喜欢我跟涵涵哦。不当乐乐科可以啊，可以啊，没有，对，可以当乐乐科，可是乐乐科里面也要包含栗子。Bingo。 好，我们来看下一步是巧克力预拌粉。喂，过筛过了。喂，我过的。喂，我过的。嘿嘿嘿，我过的。好哦。对，我要看那个。一直有没有猜到你的哪位粉丝是抖 M？ 我的粉丝应该都是抖 M 吧？会喜欢被施压。对啊，栗子不是乐乐啊，栗子不是萝莉，栗子是婶婶。没关系，还是有很多人喜欢三姑六婆猪。你要搅吗？对。你要玩吗？对。那我先搅一半，一半给你搅。等一下，我先打好，等一下再给你。好，剩一半给你。路过的表示不是抖 M， 对啊，在座的都是抖 M 吗？三姑六婆组合，潘栗子，那个潘姨栗婶迷姑，对，我们是三姑六婆组合。好、啊，可以跟粉丝聊天一下。听会被骂？为什么？那是因为你刚刚给我弄了那个，我还没有开始，我要先让他们看到你才可以做。可是你刚刚先做了。我没有，我觉得有你有。没有，你只是，而且它，你都已经把它弄到融化了。那我只是放进去。没有。它的人品是？我刚刚有那个吗？潘姨栗婶迷姑。平君好久不见。平君很少看我的直播。六国要等二期，怎么啦？现在下雪。什么？哈哈，我好想你，为了谁？我看到了，柯南喜欢，柯南喜欢，栗子喜欢柯南，正太跟乐乐科好像差不多。我喜欢正太，正太可爱。栗子觉得黑衣人那张照片如何？栗子觉得黑衣人那个的位置才应该是我站的位置。好，直播拖不到时间摸。好了，没关系的，人品俊，你现在有来就好了。没有，现在在做他的蛋糕体，只是我要拉一半之后给彩蝶拉。哦，上一次我不知道某一次我好像不知道讲了什么东西，然后我就用台语代替那个词，然后成员就说你为什么那么喜欢用台语讲？就是你知道有些怎么讲形容词是只有台语有办法表达的。谢谢阿六的分享，什么词我忘记我讲什么了，可是不小心滑掉了。我没有那个，我忘记是什么词的，可是反正就是，对你懂的，就是有些词是只有台语有办法表达出来的。来，你不是要拿给你的？那边拿成这样，我也不知道哎，不知道是因为蛋没有退完全。好，好了，台语当当，对啊，当当当当当，谢谢塔瓦哥的贵族玫瑰，塔瓦哥对不起啊，刚刚都是涵涵写的，不是我写的。对对，揪一下，对啊，有些是，那有些只有台语有办法表示传神而已。谢谢 AD 的好多口红，谢谢塔瓦哥的贵族玫瑰，谢谢老沙的 Love You， 好巧克力的味道。谢谢鱼尾狮的真情告白。对啊，今天是姐妹，没有妹妹在旁边，因为她也想做蛋糕。有啊，我夸塔瓦哥已经超厉害，可是人家的戏份怎么只有一点点，只有最后面还有。扇子跟照片，对，人家戏份太少了，桃花哥。预计做多久？你猜猜看啊，做多久？猜猜看啊。好久不见，姐妹同台。对啊，涵涵在旁边当背景音，你们最爱的背景音。背景音讲话。外界智商、没有，你不是外界智商。谢谢日本玩的好多 ，Love you。有些事情只能用台语表达，对，没错。做到没有？做到明天早上太夸张，哎。好像要娱乐哦，你自己去吧。不行，我不能离开画面。对啊，重点是画面太少。对啊，当然，对我画面太少，不行。好啊，哥，我虽然有看到最后一幕，可是我画面太少。
的画面也有点少。外界智商是金鱼的。怎么突然肚子有点饿？好想吃泡面哦！好想吃泡面哦！没有，我没有。外界灭火器是什么？对啊，涵涵在旁边啊，涵涵在旁边。来，外接智商讲话。嗨，外接智商，你还行吗？等一下我来看一下，下一步是，将步骤一以橡皮刮刀加入步骤二，好了吗？好，我来弄，我来倒。来，你过来这边。那我们做给粉丝看。嘿，嘿，可以吗？嘿，好了，嘿，好来喽，来来来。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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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170度，上层的都是170了，上下都170了。嗯，确定，确定。啊，它上面这样写的、啊，它写上下都170。你自己看，没有说错。自己看，感觉好好吃，对啊。挖完的声音，耳机党会怕你小声音。好。因为今天要做蛋糕，今天要做那个好，那我不刮了，因为我没有橡皮刮刀。好，还是这样子。好，不要浪费食物，多弄一点好了。我们不能浪费任何一点点巧克力，因为来自于巧克力爱好族的呐喊。那样不会比较好，可是会比较干净啊。你们没有那个怎么讲，就是有东西要把它弄干净，然后要把它倒回去，然后再拉拉，然后再倒出来吗？巧克力超好吃的，巧克力煮举手。不会不会，这个我会自己吃，这个我会自己吃，因为我喜欢吃巧克力，而且是超爱的那种。好。小声一点，小声一点，小声一点。好，喂，对呀、啊，巧克力族头号粉丝，涵涵，你可以跟大家聊天呢、啊。嗨，同框一下下，一下下，对。我今天没有烫刘海，涵涵今天没有烫刘海，他今天刘海塌塌的。你们知道涵涵的刘海其实很塌吗？因为他的头发跟我比起来，因为他是细软发，然后我是狮子头的那种发，你们知道什么意思吗？就是什么什么要报警？我不知道。然后那个，对，我的头发就是会很炸的那种，对，就是发质比较不好，然后所以涵涵的刘海就比较塌。狮子头就是会很容易炸毛，你看。这样炸毛，狮子头，对，狮子头好吃，好吃。哎呀，肚子好饿，做一做做到自己好饿。狮子头不是料理吗？对啊，狮子头是料理啊。狮子头好吃，下雨天它很炸，你要拉是不是？给你拉。嘿，这面糊比我想象中的还狗哎、欸。老板来两份。有没有烤箱的味道？哎、啊，你们叫我预热，奇怪哎、欸。好，我们来倒到纸模里面。等一下，还没有。我加了一点点在这边搅拌。好，涵涵生气，涵涵暴气，涵涵哪里暴气？涵涵没有偷吃，涵涵没有偷吃，涵涵是把它。弄好来，
做，你们等一下就知道要做这个啦，就是这个大小，这是几寸？嗯，这个是对，直径15公分，它没有说是几寸，直径15公分。荔枝花，没有啊，海绵蛋糕吗？嗯，就是巧克力蛋糕，应该是算海绵蛋糕吧？对。对啊，好像是六寸，好像是六寸。好了吗？啊，不要敲了。我真的觉得我是不是应该啊？谢谢阿 Kira 的新之冠。欸、你刮的好干净哦，香的。好，我技术不好，没关系。你们吃得完吗？没关系啊，还有弟弟跟妹妹。全部都丢给他们吃。Happy Happy Birthday！ 好了，我要到了，我要到了。什么？吃不完可以外带吗？你们要怎么外带？狮子头吗？还是佳丽？还是栗子，弟妹喂食计划，对呀、啊。啊，你要帮我刮一刮吗？来给你。没有别的。没有别的。好难刮。哦，我手好酸哦，这碗好重的。啊，不要啊！不要甩，它会那个。去拿别的。好好，那我们等一下涵涵那边。狮子头，对啊，你们这哦不对，那叫狮子丸，你们知道那个吗？忍者哈特利小时候在看的那个卡通。哈哈哈特利呢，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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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你们知道那个吗？忍者哈特利。旁边的人是谁？妹妹啊，妹妹妹妹，妮妮，对啊，妮妮，妮妮，妮妮。为什么我都没有看到桃花哥的踪影呢？桃花哥，请问有订购网址吗？没有，没有，你们只可以在直播上面看到栗子座，可以吗？哦，你找到了，这太大了吧？对，你应该去拿那个塑胶的小汤匙，我觉得会比较好刮。塑胶的小汤匙。嗯，给你。哦，我们等一下涵涵，妮妮，是你刚好都错过的，这真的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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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我回去翻一下。没有，我太认真了。是海绵还是马芬？是马芬。是什么蛋糕？我不知道，它上面就写这样啊，它上面就写这样啊。对，它就写这样。对，我也不知道它到底是什么。おめでとう。桃花哥会做甜点类的东西吗？桃花哥不会穿贴布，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人家明明在，我知道。我说我刚刚都没有看到留言呢、啊。买安妮玛，我太认真了。妮妮，妮妮，妮妮。哎呦，哎呦，哎呦哎呦哎呦。妮妮，妮妮。嘿嘿嘿嘿嘿，妮妮啊，怎么没有？对啊，我想说，为什么我抬起头来的时候，我刚好都没看到？对不起啦，桃花哥，对不起啦，赶快桃花哥，赶快回来！我现在要翻回去，我要翻留言了。桃花哥哭了，不要这样啦！法式巧克力蛋糕，对啊，在剪影片，真的吗？真的吗？桃花哥，桃花哥，桃花哥，回来哟、哦，回来哟、哦！好干净。好，你把它倒进来。喂、欸，喂、欸，你要过来一点呢、啊，孩子。好了，好了。好了，我们差不多可以送烤炉了。哎，涵涵，还有20分钟。什么还有20分钟？烤箱啊。预热。哇、哦，你不是有在看？他有写吗？有。嗯。哎，怎么？
考的时候，是考的时候二十分钟，是你才没在看好不好？是考的时候二十分钟好不好？那你自己看。预热要干嘛？要他要写预热的时间。这样我就是好像转那样子预热，然后蛋糕就放进去。好，来。好，那没有，你不能走。先帮 QQ 啊，桃花哥，我们剩下就是专心做蛋糕。啊，桃花哥，不要不要走了，不要走。烤箱预热要时间。嗯，桃花哥做泡芙。等一下，我今天我一定要放回去。等一下，我刚刚都没有看到，我都自己乱做，最爱去做泡芙。什么口味的抹茶吗？妮妮，走林逸峰，什么林逸峰？有看没看？随便啦，随便啦，什么随便啦？人家留言了，你翻上去没有？我是说往上翻。刚留言就被翻走，没有没有，不是好不好？我没有好，对啊，因为今天留言比较快。嘿，来，烤盘，烤盘儿。你要把泡泡脱掉。好好，你搓，你搓，你搓，跟你搓。普天同庆什么？可怜憨憨，没有没有，好不好？今日最感动什么啦？真爱总是错过再相遇最美的。其实专心度是没看留言正常啦，是吗？谢谢西西。姐妹斗嘴也可以。对啊，我们常吵架。要确定烤箱温度，哎、欸，你手就放进去里面，哎、欸，那个试试看。可以用你的。好啊，那你拿去。你打开，你打开来看它有没有热。可是我把烤箱搬过来给你用。不好笑、哦。没有没有，我不止第一次用。气泡有够多。谢谢 Eddie 的翻白眼，你做好蛋糕，等待烤时间再看留言，好好好好。这烤盘好新哦，没有没有，这个是因为我们家之前有换过一次烤箱，然后我们都会拿来烤虾子啊、烤饼干之类，烤去烤很多东西。是以前真学的时候烤饼干的那个烤箱。对啊对啊，你们可以去翻翻看那个。不要翻，不要翻。翻看涵涵以前那个真学时期做什么食物吗？对，然后就有那个烤饼干，对，就有烤饼干。要也是哎、欸，阿六唔汤哦，阿六你赶快跟那个一起撒，跟那个令狗一起撒汤，我要看令六。好，做啥食物？我做牛肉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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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套餐，我忘记叫什么。然后涵涵是做那个饼干，烧肉，烧肉饭，烧肉饭。好，我去看一下。进来可以了，可以了，过去一点。小心烫哦！就拿手套啦。不用，放进去不用，拿出来没有？你这样会烫到哦。烫到了啦。不会烫到啦。170，你有没有调度呀 ？Hello， 大家好。Hello， 安娜姐姐好。我偷进来啊！剪刀石头布。你为什么帮我那个呢 ？Hello， 大家好。没有，不是这台不是这个主播，这台不是这个，我这台是这个主播才对，这个主播才对，只记得甩葱麦安内啦，没人，我没人可以放闪，赶快把豆豆姐叫来啊！卡士达泡芙，把泡芙灌爆一个。爸爸，你可以跟我放。桃花哥唔糖，虽然我有做过卡士达泡芙，牛肉套餐不是牛肉套餐，哎呦你们。有多少人看过那个烧肉套餐？有多少人看过？哈哈 ，Kira， 什么栗子变美了？傻眼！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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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跳过？我没有跳过啊！这个主播不对，什么？刚刚可爱主播没有没有，刚刚可爱的主播下一次直播时间，下一次直播时间好像是礼拜三。对，他说下一次直播时间好像是礼拜三。嗯，我没看过。哎，罗宋汤，罗宋汤好喝哎。
涵涵跟我放闪，哎、欸，刚刚那个爸爸 Q 你跟他放闪。赞助一半的蕾蕾，我今天没有画睫毛膏哦。我要一半的蕾蕾。嘿。涵涵记得，涵涵记得飞镖吗？什么什么忽略好话，什么忽略好话？星期三看不到可爱主播，你刚刚已经看到了可爱主播，对，刚主播可爱，现在主播真美，真的吗？谢谢小叮当，不，不要这样好不好？不要这样，确定他不用预热。木游是不要翻上去，什么什么，我想看。太棒了吧！这次的直播，怎么说？哦，对，一直说的课题是什么头贴？他的头贴。啊！阿六。而且那时候是不是素颜？那时候是素颜吗？我不知道哎。应该是素颜。忘了。头贴笑死！唔汤，不要翻我去，那有够黑暗。巧克力蛋糕现在在烤啊！我走了。不行，你不能走。我只记得那一天一直不给我看豆豆主播，我没有，好不好？你的豆豆好了。好啦。很棒。我肚子好饿哦，好想吃泡面。还是我要来辣泡面挑战。辣泡面挑战。对，辣泡面挑战。虽然这没有很辣。看以前本家一直都很可爱吗？本家姐妹吗？本家姐妹。到水饺里好吃，我自己都会煮那个来吃。洋葱涵涵，不要，西西不要，西西不要。有存大家的课题啊？六，你干嘛存大家的课题 ？Oh my god！ 最喜欢生日会，谢谢企鹅的星之冠，谢谢。最喜欢生日会，任品君帮你那个，就是帮为你们这两个月份，礼拜三不看我，这两个月份办的生日会，大家还满意吗？喝水，好，叫豆豆来放闪，放闪，谢谢富伟哥的星之冠，不要把黑历史课题放出来，哎，我们刚刚什么时候放进去的？我们该什么时候放进去的？我们什么时候放进去的？你刚刚有转烤箱吗？转什么烤箱？你有重转吗？没有啊。你的脑子呢？放到水里面。没有，不是直接就好了。好，那你赶快转一下。刚刚就是。转十五分。这脑子被吃掉了。转十五分。你的脑子呢？姐姐没有脑子。爱抄回答不会啦，不是被抄回答，不会抄回答。那回答你自己吃，不要丢给他。好哦，弟子是不是讨厌我？没有，和佳丽玩游戏还没有一眼下来就跑去跳舞啊！淘宝更没有了，对不起了。不要这样，哈，抱歉，对啊，还说你的脑子呢？没有，我的脑子泡水了，我脑子进水了，没有，我没有脑子，对，一个被妹妹骂的姐姐，不要这样。谢谢林果的星之冠，好了，桃花哥补偿你一下 ，kiss 啾啾，嘿，对不起啦，人家就太嗨了，对不起，星星你干嘛一直呛我？对不起，一直叫什么在当侦探？没有，当那个当侦探
时候比较灵光，好像一个前进框哦，唔汤哦，好，刚才就很精华，什么没有好不好？我默默离开，桃花哥不要这样了，不要，不能转车，哈哈，没有，人家就只是嗨了一点，对不起了。对啊，对啊，对啊。哎，谢谢你讲话可以再好听一点哦。转身离开，不行，不能，你们不能这样，不要转身离开。哎，你为什么在我旁边吃东西？我很饿哎，还故意吃给我看。一点点。一直字典没有，对啊，一直字典里面没有抄回答这个。喂食。只有回答抄。桃花哥，对不起啦！啊，桃花哥，在我转身之后，不是以后吗？是这样的啊。之后吧，我记得是之后哎、欸。无论如何，我是家耶， yeah, 谢谢桃花哥，嘿嘿，谢谢。好，可以在旁边什么泡泡不行，好不好？其实我们都是同类人，所以我们是金鱼团呐、啊。金鱼，你不要这样子，人家没有哦。双鱼团吗？你的泪不停留，在放手以后，只能熬。忘记，你不要一直道歉。今天你才是讲啊，对不起啦，人家不是故意的啊。爸爸不要睡，爸爸你还没有把叨叨姐叫来一起那个 CP 赛，直接定下一次逆子生日会都要参加。对啊，当然，来参加，来，什么什么，只有韩金鱼，我也没有金鱼啊。吸吸你的尾巴，吸吸的尾巴。想睡觉，不要睡了，不要睡，嗨起来哟，嗨起来，萱，我喜欢你画的那个图哎，赞。嗨西西 center 啊，冷品君，难得可以来看，不多留一下嘛。今天是你们五六月份的生日会耶，真的不留下来吗？天使尾巴 center 重新设计，我想看萱萱、嗯、这是活动数了，我很开心啊，对不起啦，那时候真的不是你，你刚刚忘记转烤箱。没有，我是一开始坐下来的时候，因为原本是一开始备料的时候我就要去转，然后结果我后来忘记转。好了，我金鱼生日还很久，先生哎，七月不行好不好，我是再忙也抽，谢谢小叮当，咖啡喝下去，咖啡喝下去，嗨起来，又耶！还没有完成，想看，金鱼脑，我没有金鱼脑，我的那个有记性其实很好的。那明天要上11点，太辛苦了吧？我的天啊！有，怪人主播，我不是怪人。哦，你不要在旁边吃东西。好饿。嗯，我吃什么？我吃一点点而已。好饿哦！你不要在我旁边吃东西的、啊，我想吃泡面了，不要这样。韩寒吃了，你们知道那个就是基隆有个很有名的东西叫做雪杯吗？对，就是某一家糕饼店，在车站附近。车站附近吗？对，我记得在车站附近。对，然后很有名，然后它的产品名称叫雪杯，然后韩寒超爱吃。我也好饿哦，我也好饿。好啊，小叮当，把韩寒赶进房间。对啊，把韩寒赶进房间。孩子在旁边那个一直吃。哎，什么？这是用什么？没有。没有。韩寒吃多，雪杯，杯子的杯。做料理通病，忘记点热烤箱，白白浪费。不会啊，我会跟你们一起聊天啊。
等一下去基隆夜市吃，没看过的赶快。我不方便说那个店家的名字，可是它叫雪杯，就是那个 snow 的那个雪，然后杯子的杯。对，先睡。好了，拜拜，你赶快去睡。雪杯，对，那个毛怪船长，你打的那个字是对的。哦，等一下，杜杜你不能叫，对。啊，丹丹，我也想吃吃看，我没吃过丹丹呢。是丹丹。哎，为了生，什么叫做喊留下来就好，好好说清楚哦，听不到喊人讲什么，喊人讲大声一点。西西，你敢敲你脑袋，你的 report 都还没出来，你半斤八两，你不能说我西西。滩海王子。哦，我知道，日本丸知道吗？日本丸是基隆人吗？还是日本丸只是在那边呢？好像是基隆人，对不对？听到肚子叫，好饿哦！对，好，不要买茶。下次可以看栗子跟涵涵的直播吗？我们如果有特别的话，会特别预告；特别一起的话，会预告。外送丹丹啊，丹丹，我想吃丹丹。嗨嗨 ，Polo 呀，嗨，不是在上课吗？还有办法来？辛苦了。再忍耐就可以吃一下，我想吃，等等就可以吃蛋糕。哎，什么两个小时后？讲清楚哦。你好意思说我 report 没有？西西，你欠太多了。那个去年十一月握手会，十二月，今年一月握手会都还没出来。谢谢黑哥的我来签到，嗨嗨黑哥。我没得到。丹丹好吃，我没有吃过丹丹，好想吃哦。诺定思想正在吃润饼，喝水啊，好，喝水止饿，不然我们下次来吃那个辣泡面好了。我栗子补回来咯。好哦，不是去年十一月啊，去年十一月是那个饼干，今年一月，谢谢 SD 的新吃罐。王子，我们现在没事，这个就先拿出来好了。好，王子什么时候生日啊？还有安娜姐姐，哈哈，玉峰，领刚刚领新之冠没有？我领的，耶！王子十二月。啊，十二月要来参加十一月、十二月的生日会啊！嘿嘿。3, 2, 1, go！ 还抽进来在青之冠，对啊，青之冠要加粉丝团，好像是加粉丝团。什么什么什么？怎么有写？他好像是五月一号啊，不是吗？美玲吃得到蛋糕吗？吃不到。谢谢玉峰的幸运之冠。安娜姐姐写的有够长，彩姐写的啊。对啊，李彩杰写的。耶，小帅哥写的，李彩杰写的。好，要再进来一次吗？好，开放三秒钟给你们听。来，预备，一二三。哎，我今天没有烫刘海。好，三秒过了。不是，西西，这个字不是我写，这个字是李彩杰写的，所以李彩杰不知道。对，啊，台湾哥不要走，不行，涵涵嘴唇上有东西，涵涵哥吃，不是，他吃海苔，在哪里？没有，他吃海苔，对，这里，还有，怎么办？好丑哦，他吃海苔。韩网哥不行了，对不起了。三秒一到，马上被挤出画面，没有。五六月份生日会。和海苔的出生，谢谢怀怀的提篮童话，还有几分钟？太好了，几分钟？不知道，他就没有写。你讲一下，又不会怎
韩韩嘴唇的海苔五十收，安娜也说了，没有五十收不到，大家竞标。来，大家我们来，李彩杰嘴唇上的海苔，来从五十，刚什么五十起标吗？来来来来来，来来来，来五十一次，五十两次，还有是鬼、啊，还有没有人要竞标的啊？五十啊，一百一次啊，一百一次，一百两次，我五百一次，五百两次，好一千一次，一千两次，一千啊。五万哦，五万一次，来有没有人是出价？不出价怎么样呢？没有不出价，五万两次，六六六六六，另一个，看你的，好，赶快出价，赶快，没有出价，没有出掉了，开始出价，没有出掉了，吃掉了吃掉了，嗨嗨，微尘，嗨嗨，对啊，嘴唇上的海苔。欢迎大家竞标。五六月份生日会，还有没有没有写到的要赶快写一下。现在快好了。嘴巴上的海苔，你知道买回来会变成青苔？什么？哦，好香哦，好香哦，好香哦。好了吗？很美啊。这不能直接放在这里，我想一下，等一下，我在想事情。我想一下，你等一下把铁盘拿去那里。我本来就没要拿铁盘，就是给蛋糕放在。你等一下先拿那个，你去拿竹签，戳戳看里面它所有的。给你，赶快、啊，你不要玩那个好不好？给我一遍。我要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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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对啊，手套也要手架。Baby shark， 嘟嘟嘟嘟嘟嘟 ，Baby shark， 嘟嘟嘟嘟嘟嘟 ，Baby shark， 嘟嘟嘟嘟嘟 ，Baby shark， 妈咪 shark， 嘟嘟嘟嘟 ，Baby shark， 妈咪，啊妈咪 shark， 嘟嘟嘟嘟嘟，妈咪 shark， 嘟嘟嘟嘟嘟，妈咪 shark， 嘟嘟嘟嘟。是不是谁？啊，我不知道。Baby daddy 妈咪。然后 grandma 和 grandma shut the door， grandma shut the door， grandma shut the door， grandma shut， grandpa shut the door， grandpa shut the door， grandma shut the door， grandpa shut。哎，你遮到我的脸了，没关系啦。哎，我要两只。你们应该没有看过一个可以把那个隔热手套玩起来的主播吧？Hello， 大家好，我是手套主播，你好。你嘴巴在动。没有，那你讲。好，我们来外接音源。Hello， 大家好，我是手套主播佳丽。耶、妈，不对，是 baby。Baby shark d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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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 baby shark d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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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 baby shark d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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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 baby shark， daddy shark do， 哦，停了，给我。谢谢玉峰的深情告白。竹签嘞？竹签，你去里面。哦。叮。落个人。为什么螃蟹是这样？小心烫哦，好哦，好哦，小心烫，哎，小心烫哦。可爱主播，可爱主播，等下放蛋糕应该会出现一下。那个西西说憨憨小心哦，他说憨憨哦，他不是说憨憨。Baby shark 表示很大 ，Baby
shark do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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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by shark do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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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by shark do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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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by shark。什么小霹雳？我才不是小霹雳嘞！霹雳，卡噜噜噜噜里啦，卡噜霹雳里啦啦。我看快点。那你插在桶，你们等一下会撒糖粉。有吗？栗子啥耶？哎，微尘，我生成胎了。那你放，你直接把那个放上来就好了。不行，你会烫到。这怎么织啊？你会烫到呢。哎，那你不要撞到那个，不要撞到烤箱哦。没有，不是小霹雳，小霹雳。霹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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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什么栗子傻眼？我没有傻眼，没有不对，我是烟友台的栗子姐姐。大家，等一下哦，你们知道那个吗？你们知道那个？谢谢谢谢威臣，没有领到星之冠，为什么？黑哥，你要不要问一下那个粉丝？没有，不是，我是担心他会受伤。等下把它晾一下，让它温度散掉。啊，我们大家来，你们知道那个圆圆的月亮吗？你们知道长高精灵吗？我在里面了。圆圆的月亮提醒大家快睡觉，午夜的钟声就要响起来。小小的精灵偷偷飞到你身边，悄悄地念出他的魔法。长高吧，长高吧，长高吧，乖乖的小朋友，我要用我的魔法，魔导的，让你长得高哟。长高吧，长高吧，长高吧！又有 TV 的，这姐姐好可怕！什么？等一下，我看一下哦。将十公分高的，好，十公分。哎，十公分多高啊？十公分。哎，先不要这个好了，我们先。十公分这样。这样。哎，他说要平摔，平摔于桌上。再放置于网上，冷却后可脱模。好，冷却，好，冷却，冷却。哎、欸，不要再摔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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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它好香哦。哎、欸，哎、欸，给你闻。我等一下就很香哎、欸，你们已经很高，不能再高了。来，大家摔空气。对啊，长高吧，长高吧。好久没听你唱这一首。这首很久之前就唱，我们唱过了，唱给杰星听。杰星，哎、欸，不要这样好不好？他是杰星跳来跳去。我需要唱。来，大家来。会烫啦。不会烫。会。来，赶快来闻一下，闻一下，闻。他不会烫，旁边不会烫，来，赶快闻。闻到我了啦！闻，有闻到啊，有闻到啊！来，没有，他说唱给杰星听，唱长高精灵给杰星听，哈哈，真的很我已经唱过，感冒鼻塞好像，真香永远只有一个，嗨嗨豆豆姐，嗨嗨豆豆姐，赶快把你的 CP 那个找出来。欸、真的超香的、欸！我刚刚就闻到了。你这样沾人家哪敢吃、啊？没有，我没有沾。它要冷却十分钟。等到自然消封后再脱模就可以了，5到10分钟。好哦，塔瓦哥。塔瓦哥专业的嘞。进去之后，栗子。好想吃哦！有，西罗库玛我有看到，好香哦，好想吃哦！还要十分钟，好，我们拿出来多久了？我们拿出来应该有，好，算3分钟好了，所以我们，36分可以，哦，好香，我中餐吃一点点，啊，好香哦！没有这种现烤蛋糕，真的跟那种蛋糕店冰在冰箱里面。我很喜欢吃这种，还有喜欢吃那种杯子蛋糕啊、熔岩蛋糕，那个真的超好吃的啊！
是啊，想要吃看他我哥做的。小心铁盘上打滑，好好好好，谢谢塔瓦哥。都没人做现烤蛋糕给我吃，好好好香、欸。爸爸不是去睡觉？我要跟你们说，好香啊、哦！谢谢你，终于承认了，都好胖，对啊，好香啊、哦，真的好香。什么？桌子松一口气，你们好好讲话哦。桌子没有怎样，好不好？一直不行，骷髅，那我不要做给你吃了，因为你要吹解心。我没有炸，我就跟你们说我不会炸厨房啊，你们不要再相信我的厨艺。对，什么？你们不要再不相信，不是你们不要再相信他的厨艺。对，你们要不对，你们要相信，嗯，不要相信。等一下，到底是什么？等一下，你们要相信我的厨艺，不要不相信我的厨艺，这样才对。不要相信不要，不要不相信，不要不要再相信。栗子好香，栗子好香，耶、yeah ！蛋糕更香，巧克力蛋糕一样香。等一下，我们等脱模，等一下就可以来那个脱模。我们就可以，好香啊！蜡烛，但还要不要爆好料啊？爆好神奇！怎样？我有烘焙证照，真的吗？微尘，你都做什么甜点？大家有没有喜欢吃什么甜点？我可以试试看，我以后做不做的成功？对，你们这么一讲，害我好想吃那个烤肉烧肉饭，好好吃，那真的好好吃。今天不是好啦，也是要涵涵，也是要谢谢涵涵的功劳。我不会在厨房。对，以前会，小时候会。很厉害。以前小时候会在。超厉害的。好，对，好，你超厉害。栗子塔， yeah. 栗子塔太难了，简单一点，简单一点，烤个蛋糕之类的。刚刚看你刚刚拿去烤没？哎，嘻嘻，没有好不好？不爱甜点。那有没有喜欢吃什么咸的？比如说什么吃炒饭啊，吃蛋包饭啊，吃栗子的烧肉饭。小时候炸的几间厨房，我没有炸厨房，我真的没有炸厨房，好吗？嗯，好香啊、哦！威灵顿牛排。喜欢面面烧肉饭，栗子烧肉饭超好吃，这还会睡不着？太吵吗？还是太香了？好，继续扇它。我们要等它放凉，然后就可以让它脱模，然后脱模之后，我们就可以唱生日快乐歌啦。所以我还不能吃，没有，还没那么快。栗子的烧肉饭没有，好不好？很好吃，好吃的。栗子烧肉饭不是栗子烧肉饭，是栗子做的烧肉饭，栗子牌烧肉饭，栗子蘑菇炖饭，放冰箱没有吧？可是还是要让它那个啊，这应该不能直接放冰箱，它不会，对啊，不是要自然让它对吹凉？那我用吹凉脸，模具有上油，嗯，可是我觉得那原本好像就很，他没有叫我上油哎、欸。他没有叫我上油，这应该就跟那个杯子蛋糕一样，不一定要上油也可以吧？放冰箱会说，因为一次太那个了吧？还有九五熊，栗子烧肉饭，栗子烧肉饭什么？闻到香味了，隔壁邻居炒菜中，他的歌是不是当厨师的人都回家？这个吗？十一月做烧肉饭轻松，可以啦。我再看看，你喜欢兔子还是？我们让它自然风干。你喜欢兔子还是？栗子烧肉饭。你喜欢兔子还是熊熊？还什么什么什么？兔子还是熊熊？我喜欢熊熊啊！你今天认识我吗？那我拿兔子。好啊。熊我没有熊，我人最好了。笔记本3没有好不好？这个笔记本是
好啦，这个笔记本，这个笔记本是记录大家的生日 ，like this。七八月生日会可以让韩寒办吗？没有啊，那个他可以来我的台，这是我台的特别企划哎。放油是好拿出来，可是他不会有啊，是要用奶油吗？是不能用沙拉油。嗨嗨，乔大叔，爱熊熊也不错。礼貌没有礼貌，蛋糕东蛋糕工厂不是蛋糕东厂。一秒变脸。其实我不是厨师啊，我是外场，只是会自己做菜。啊，是哦，是哦，是哦。陶老哥喜欢做什么？我一直以为陶老哥是厨师。谢谢老沙的掌声，咕哩咕哩。好啊，好啊，八月生日，七八月的来凑热闹。这是栗子自己挖坑自跳的挖坑企划，但主办人是栗子。对呀、啊，挖坑企划。会做菜，对啊，会做菜很厉害耶！只要贝利登记到这个笔记本粉丝，就逃不出坑了，嘿嘿。上膜前要刷一层油，不过下得进就等一下拿的时候小心就好。好好好，谢谢恩，谢谢。应该差不多可以了吧？36分耶。蛋糕你有量了吗？蛋糕。嗯，离冷线固定。算了，再让它凉一下好了。十月或者下下，哎，实在等一下啊！从二月就开始讲到现在的，哎，冷饼君，对啊，你的生日6月15号。谢谢 Ben 的指南针，会做菜 EX 泡面的100种，炒泡面、煮泡面，然后干泡面，然后。那个干湿分离的泡面，对，这样吗？12月没有，人家也是11月，好不好？我自己要等很久。你看，我今天超难过，就是因为那个安倍上不是11月底嘛，然后就从12月开始办成员的，对，从11月底安倍上的第一场之后，12月开始办啊，我就错过了一年啊，对，啊，对，我就要再等11个月啊，对。我不是6月146月15那个的前言14吗？因为我记得你说前一天，然后还排了假，那是14，为什么我一直记得是6月15？强制改生日啊？没有，两个月过一次生日会，对啊，被改哎，人品君对不起啦。原本想去当厨师，结果被家人过会决定放弃那条路。西西如果会煮饭，感觉不错。蛋糕，我内心热情如火。对啊，它里面还超修的。4月的可以推出，哎，不行。哎，我之前4月也有办，好不好？4月有办，是那时候我没有宣传。人品君对不起啦。不行，啊，人品君对不起啦。西西，你不是都吃一些不健康的东西吗？我的4月没过到，我4月有办生日会哦，只是那时候都没有人哦。我4月有办哦，4月的很突然。人品君对不起啦，6月14号，超烧的，得太热拿会崩，好好好，谢谢恩，改成每天生日，对啊，你们改成365天都生日，这样我就每天帮你们过生日。有人想吃韩寒吹过的蛋糕吗？有人想吃韩寒吹过的蛋糕吗？那我今天生日没有，我们每天我们家的传统啊，你们知道那个就是我们家生日啊，比如说像是我11月生日嘛，然后我们就一整个月都在过生日，就比如说我们今天出去外面吃拉面啊，然后吃什么，我们就会说耶，比如说佳丽生日快乐，韩寒3月的话，就是我们3月的时候都在耶，韩寒生日快乐，就这样。所以姐姐的生日跟妹妹的生日一样。11月最衰，真的不好意思，我不想要什么，从下面开始清掉。好啊，叨叨，你什么时候生日啊？举手。
天哪，一年三百六十，一年到三百六十五岁。好像可以咧，手可以拿到，手可以拿的程度可以吗？你摸摸看，我是铁砂掌。我躺还好吧，这就是洗澡水温度。我觉得还要再再一下吗？好，那再一下。因为我上次做蛋糕的时候是放到全部冷掉。没有，铁砂掌没有，这是我就是洗澡水温度。哎，这很温暖，这差不多是热一点的暖暖包的那个，要再放凉。好，那再放凉一下，再放凉一下。嘿，硬脸膜，呵，对啊，我洗澡我洗超热，然后每次洗完出来身体都红红的。再拿一下，再一下把它拿的时候再轻轻拍一下再拿。好哦，谢谢恩。铁砂掌，所以还要再等11个月。哎、欸，性格人家那时候有办，只是我那时候没有宣传，我想说看谁有那个忠实粉丝，然后每一次直播都有来看，就可以过到生日。哎、欸，你好聪明哦！我找超久的哎、欸，你好聪明哦！我找超久的。都不知道它放在哪，不是吹你洗太热皮肤会缺水啊？难怪我皮肤这么干。对啊，就跟你说不要洗。每次我妈带我洗这些，就然后没有热水给你。她每次洗完澡的时候，整个身体都是红的。对啊，因为我都洗超热，洗很热很舒服哎。不能洗太热。吹蛋糕，对啊，我们要吹下面。我吹蛋糕。谢谢玉峰的真情告白，知道可是不是四月生日的。谢谢玉峰的真情告白。洗太热不会晕倒吗？还好哎、欸，我觉得还好。我喜欢洗很热。水煮栗子，不怕滚水烫，超级晒牙力，什么东西啊？没有啊，我只是想说，有没有大家每次都有那个，就是来看我的直播。好汗的脸比较黑，所以洗完澡脸都不会好。哎，西兰不能这样哦。乳肤为什么喜欢变乳肤？谢谢人平均的分享。洗太热会把保护皮肤的脂肪洗掉，皮肤会变乳肤。洗过热就是乳肤在变二档的时候，全身都是红的。是哦。对。我没有看那个，这水长姐真的，哎，变回来，嗨嗨。七八月，好啊，期待一下七八月。难怪栗子粗粗的，什么？我才没有，好不好？好嘞。我觉得有风扇的加持应该比较快。有啊 ，Polo 有哦。谢谢黑哥的聚光灯下打 call， 谢谢 Kuro 的宣传。好香哦！蛋糕吧。不会温度差太大吗？什么？哎，应该差不多了吧？我觉得已经冷了，你摸摸看，就不要放在上面了，可以了吗？可以了。刚刚恩说要再摔一次，可以了。等下再摔一次。哦，你好大力哦！蛋糕痛！啊，蛋糕痛！傻眼。洗的时候加点石头，加点糖，糖炒栗子什么？是随便从一个地方撕啊？这里有。嗯，要把模具毁掉。对啊，它本来就是要毁掉的。那我趁这个时间，你把它关起来。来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今天的盘盘哦，它是想要熊熊，但是我想要兔子。可是我比较喜欢橘色，有点难选。你们觉得哪一个比较好？韩喜欢的都好。这样子。粉丝已经这样说。喜欢哪一个？兔兔还是熊熊？嘿嘿。是的 ，AB Fly， 今天是自制蛋糕哦。好了，我比想象中好一点。什么？比想象中还要小。
哦，它有油哎。对啊。好了，我们要来。兔子，大家都说兔兔哎。对啊，我喜欢熊熊，小孩子才做选择。可是你要熊熊，不知道他要熊。我们要来吹蜡烛喽。不对，我们要来吹蛋糕喽。来，一定要旁边撒糖。嗨嗨，也别回来。嘿嘿，虽然我刚刚有讲过。考验技术的时刻到了。嘿嘿嘿，不是要用塞子吗？没关系吧，我想说，没关系啦。什么一秒吹掉？那个粉啊，糖粉，又在吃边边。哈哈哈。哎，你倒太多了。啊，他。没有，他就给这么多啊。不是啦。哎，你不要弄到桌上哦。再擦就好了啦。哦，不要，那你擦。哦，他怎么这么多啦？好，旁边白色。多一点比较好吃。哦，你弄到我的衣服上了。关系啦，但是洗衣机洗。什么没有关系？他已经变白色啊！你知道他的图长怎样吗？啊，不是白色吗？不是，你自己去看。可是舒芙蕾都加很多啊。你自己看，你自己看。堂堂万岁。你自己看，他原图长这样哎、欸、！Oh my god， 真的假的？他原图长这样哎、欸，大家，他原图长这样哎、欸！堂堂万岁！这要怎么拿啊？啊？拿这边拿。刚刚大家看原图吼，长这样，你看，你看，傻眼，我也白痴。傻眼！傻眼！哎、欸，你看呐、啊，你去拿那个卫生纸啊！哦，你看这边都不要吹，我去吸好不好？你给我把这边弄干净哦，赶快哦！哦，好酷哦！一点一点，等下长蚂蚁，好酷！哦，掉下来了。算了，放弃。好，大家我们来吹蛋糕了。Oh my god! Oh my god! 哪样那的都是理财姐。这个糖粉多一点比较好吃啊。你给我把，等一下。哦，你不用弄了，它就撒好好，你干嘛有啊？真的是。少一点。我尽力了，我放弃了，哪有我放弃了。这个要糖多一点才好吃，好不好？对，我们两个每次下厨的时候就长这样，因为我们两个想要的都不一样。哎，你等下不要把糖粉抖到处都是，我椅子上面，我裙子上面是糖粉，傻眼，傻眼。如果是你刚刚自己不小心弄到，我猜啦，应该是。为什么这么小？不行，好，那个还赖打嘞，这个怎么办？拆一只就好。啊，你干嘛拿那么远？哦，好吧，你不要烫到，你这样会烫到。你要侧边，尴尬了。没火，没火，没有火了啦，它应该是那个没有了，没有那个，你再去找一个来。都是我们，这都是我。啊，你就在镜头外啊！为了明天组又要做两分，对啊，第一次看励志舞台，吸尘器吸一下。我只有加入粉丝团，没有加入粉丝的群组，我不知道哎、欸。地址快六档，什么快六档？就是原来会炸主播，是姐妹还会吵架，真的。我没有生气，我没有生气，我们只是日常的斗嘴。对，蛋糕有那个汤汤的那个，对，我们是日常斗嘴，
我妈也常常看我们两个在那边斗嘴。哈哈，对，突然台湾国语。特别，哎，赶快啦，赖打。赖打赖打赖打！啊，我刚刚就以为那个有火没。战斗民族般的日常才不是。吵架是姐妹日常，对啊，好凶的那种。谢谢精神病院逃犯的荧光棒，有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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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壁虎阿姨的好多枫叶，谢谢精神病院逃犯的荧光棒，赖打，对啊，打火机啊，打火机，赖打，赖打。今天到几点？今天到六点。可是我觉得，对，我们还没吹蛋糕，对，对。一直都是气当下，然后之后慢慢我们哎对，要回去上班啊？真的吗？再十分钟，我们要吹蜡烛。对，我们要吹蛋糕，好久没看。哎，别回来，今天让你看个够。什么什么？没有，我身上没有。我觉得我快不行了，为什么？啊，不行，不能扔瓶居，还要再留一下下。你找到赖达了吗？这是会烧到手的那种。对。这是会烧到手。没有别的了，你就先点蜡烛再插就好了嘛。好可怕、哦。拿过来，嗯，我不敢。我也不喜欢用这个啊。这赖打好可怕。他快点！哈哈哈！你都还没点起来。我也会呀，我也会害怕。你要快一点。好了好了好了啊啊啊啊啊！快点快点！啊！不要，你在干嘛啦？啊，就很可怕，来快点！我刚点的那是我点的。来，丽小姐，5678，祝你生日快乐，嘿嘿！祝你生日快乐，嘿嘿！祝你生日快乐，嘿嘿嘿！祝你生日快乐，嘿嘿嘿！好，生日快乐，嘿嘿版，然后台语版，来5968。哎，5678，祝你生日快乐，嘿嘿，祝你生日快乐，嘿嘿，祝你生日快乐。你可不可以跟我讲什么时候要嘿嘿，什么时候要嘿嘿？你听我多唱几句的，那个生日快乐，嘿嘿。对，好，那个来，大家许愿了，许愿了，许愿了，许愿许愿许愿。含爆气搞不懂那个嘿嘿的司机，谢谢日风的香槟，谢谢日风的香槟，谢谢。要被烧到！快那个来许愿了，许愿许愿许愿！不要往前倾，你要这样子，他那个前面的爱心都烧掉，不是这样子，不是。对对对，拿谢谢日方的 Max， 这是什么？这是什么？好酷哦！谢谢日方，谢谢塔瓦哥的好多贵族玫瑰。许愿，大家许愿了，许愿许愿，谢谢许愿。来，我们来，嗯，好，那个，先吃糖糖。好，5、6月份，哎呦，等一下，5、6月份生日会寿星有默默、美玲、日方、志伟、富伟，等一下。然后乔大叔、沈正宏、北原生、蔡伦、平均，等一下。然后凯秋、另一个，等一下啊。如果是安娜姐姐、天天大、新一跟桃花哥，桃花哥，桃花哥，你蛋糕不行出去。啊，豆豆也是五月，哎，补一下，豆豆节是五月。豆豆。对啊，结果用兔子的盘子。病嘞！我对我又崩溃了，每次李彩杰都要偷吃蛋糕。大家生日快乐哦！生日快乐哦！快乐快乐快乐！谢谢黑根的贵族玫瑰，谢谢伊伟斯的荧光棒。好多，等一下，哎呦，不行，我会一直吹到那个。好的。好，生日快乐！姐
这样有入镜吗？谢谢桃瓦哥的卡哇伊绘本加五万人气，谢谢桃瓦哥耶！ Yeah! 生日快乐！哎，蜡滴答蛋糕上了。对，没有没关系，等一下把它挖起来。可是我想吃没关系，上面有一层厚厚的糖粉，不会弄蛋糕粉体。生日快乐！起来吃蛋糕吧。等一下，蜡烛都还没吹。全部都是糖粉啊！都是你吹那么大，是你的，你我没有吹到，是你吹的，没有是你吹的，卫生纸，不要厨房纸巾，卫生纸，没有卫生纸，赶快啦哦，全部都是糖粉，你赶快啦，真的没有吹，没有是你，你看你自己前面喷成这样还说不是，我这样子吹，你是这样子吹，所以它是往这里。没有，我是轻轻的吹。是你没有，你看那个糖粉都喷出来了。哦，你看你啦，还不就还好，这张纸放在笔电上面。哎，我们刚刚生日歌没有放。你没有放歌。都是你啦。你再等一次啦。在干嘛呀？哇！韩韩吹蛋糕，韩韩根本没有专业吹蛋糕，韩韩蛋糕全部都吹出来外面。卫生纸，我没有卫生，你就拿一下。朋友，你要付跑路费啦。是走路费，不是跑路费。耳机的，李彩杰太吵了啦。帮你处理蛋糕啦。然后我就要在这边帮你处理你弄完的那个，是不是？我的蛋糕都被蜡毁了。这是我做的蛋糕好吗，小姐？这是我做的蛋糕。我也有做。希望栗子表示你没有没有没有，栗子没有生气，是栗子的妹妹太那对太天兵了，所以栗子生气。哪有天兵？哪没有天兵？哦，哎呦，每次都要帮你清这个。怎样？明明就是你，你自己看这边，我会吹到这边你啊！你是嫁祸福。明明就是你。我想要卫生纸，不然蛋糕就不能吃了。对啊，全部都被吃掉了，都是李彩杰。就没有吃蛋糕啊。有个灾难的，都是李彩杰害。我要卫生纸。直播吵架。等一下哦。这太可怕了，我必须先把它擦一点起来，跟它刚刚跟战场一样。啊，你不是要切蛋糕？等一下切蛋糕要让粉丝切。我知道啊，你要给我卫生纸，我要把辣清掉，不然谁要吃辣了？像被夹辣了，夹巴辣了。等一下。什么东西呀、啊？还有糖粉吗？这个辣、糖粉融化了。辣直接直冲。糖粉融化了。哎，你看辣在超里面的，它全部都融进去。那把它挖出来，中间那块不要了。我吹的不要吵架，笑死！会不会中毒啊？假吧！哈哈哈哈哈！你们就会觉得韩寒很对，很怎样？对啊，中间挖掉一块。很多只能这样。好，来。他直接被辣攻。好，哎，刀子，来粉丝切蛋糕了，来切蛋糕，李彩杰当粉丝的手手，切蛋糕，哎，等一下，他的蛋糕应该是这样，我要切，好切，等一下哦，等一下，等一下，好嘞，等一下，等，好，好，切喽，耶，生日快乐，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不是那太小，它是爱心的形状，它是这样子，哦是哦。好，把它缠起来。你先拿去吃。它缠不起来，因为下面有那个，有一点困难。不要这样拿、啊。好了。傻眼。好、哎，可以吃了耶。好。啊，糖掉下来了。切蛋糕。好。叉子。
我也想要那个。好，我用刀子吃了。你看，萝卜糖粉啊，好好吃哦，好好吃哦。是不是就说糖粉很好吃？如果没有糖粉，一定就不好吃。不是糖粉很好吃，好吃。好吃，好吃！六月份的大家生日快乐哦！还有五月，五六月份的生日，对不对？不是五六月的粉丝生日快乐哦！甜品君，拜拜！还有糖红包。对，终于吃到东西了，好饿！终于吃到东西了，不会有人品君，生日快乐！生日快乐！生日快乐！阿贵，你刚刚说什么？哎、欸，这真的很好吃耶！阿贵，哦，你是那个对不对？我觉得一家神推阿贵对不对？认错了，对不起。我觉得这比之前的那个鲜奶油蛋糕都还好吃耶！好吧，就是阿贵嘛。就是一家人跟阿贵们，很好吃，超好吃的，生日快乐人家。这是我吃过，这是我吃过最好吃的那个蛋糕。好好好 ，Happy Birthday！ 嗯，很好吃的。那个刀子是那个塑胶的。好好吃哦，好好吃哦，好好吃哦！我推一个糖粉多一点的，好好吃哦。对对对对，这蛋糕有温度，超好吃。糖糖万岁！我们到底是在帮五六月的好吃，好超好吃的寿星庆生，还是虐待五六月的寿星？没有，没看得到，吃不到吗？好好吃哦，超好吃的。嗯，好吃耶，有蜡烛的味道。傻眼，才没有好不好？真的有辣的味道。好吃。哎，我吃到蜡烛了，我刚刚明明都挑起来了啦。哪有蜡烛啊？哪里有蜡烛？它卡在我的牙缝里面。好吃耶，真的很好吃耶。哎、真吃蜡烛，哎，然后真的很好吃哎、欸！对啊，不行，我要再吃一块。很恶哎、欸！天哪，它直接卡在我的牙缝里面呢、欸！哎、欸，蜡烛什么口味？就是你闻到烧的蜡烛的味道。好吃。我先去刷牙。吃的爆名糖蜡烛，虽然只有声音还蛮形象的，好好吃哦，好好吃的，我已经吃掉半个了，我刚好还能吃掉半个，太好吃了啦！吃蛋糕吃蜡烛，味道更可怕。特写一下牙缝，什么啦？这真的很好吃哎！就不讲是什么，不然会说是野片。你们也可以自己去查那个巧克力蛋糕，它的巧克力好好吃哦。它嚼的时候那个面糊巧克力，巧克力面糊超香的，我很想吃蛋糕。好好好，它不太像海绵糕，它的蛋糕体有点像熔岩蛋糕，可是它里面不是。巧克力会，它不是会流动的那种，可是它外面的糕体就跟熔岩蛋糕一样，超好吃，我超喜欢吃热的蛋糕。肚子好饿，超好吃的，超好吃的。这个蛋糕有阴影，真的很好吃哎，超好吃的熔岩蛋糕 ，Sorry for 对，熔岩超赞。嗨嗨，老婆叫我别浪。
像熔岩蛋糕是因为前面放了，没有，我喜欢吃热的，我觉得这样比较好吃。想要卫生纸。你超好吃的哦，你们也可以自己去做做做看看。不过你最喜欢吃蛋糕是上海的，没有，帮你们庆生呢、欸。就是不用控制，嗯，对，然后没有，我都有在控制的、啊。哈哈，应该都是芥辣汁，真的超好吃，超好吃。我觉得你可以等等啊，我也想吃拉面。我觉得你可以吃一小口蜡烛，你就会蜡烛满口味。不要，我等下我还在直播，我不能，我不能出镜。我好饿，没关系，我刚刚在边做的时候我也好饿，你们还闻不到味道，我闻得到味道，我超饿的。谢谢蜡烛，什么谢谢蜡烛？蜡烛口味真的很好吃哎、欸，我没有炸厨房哎、欸，真的超简单的，你们也可以去买来试试看。听说六点，哎、欸，对，六点嘞，没有啊，还是要抽完那个红包啊。那个桌上都刷刷哎、欸，我想吃韩寒那块，没有韩寒那块整块吃掉了。谢谢蜡烛口味，巧克力口味。无面粉的起司蛋糕吗？下次可以试试看啊。不是，是嘉莉的台 ，Abby Fly， 是嘉莉的台。镜头没照厨房，这有什么好不幸的？嗨嗨，若凡一，嗨嗨，嗨嗨，一成零一，真的很好吃。你们家里有烤箱的，可以自己煮煮看，很像熔岩蛋糕，超好吃。栗子开，谢谢 Polo。好、啊，在吃蛋糕还讲素的。啊？你把它拿去吃，不然那个会掉粉。会掉粉。为什么会掉粉？你干嘛诅咒我？我没有诅咒你。烤箱还，烤箱还，烤箱还健在好吗？就是安娜姐姐讲就有阴影了，然后你还说我掉粉。我没有掉，我没有说你掉粉，我是说你掉糖粉。不会有。这真的好好吃哦，怎么办？都假都刷出来，那个体重要爆表了，掉粉没有？我正在吃明太子鸡蛋粥啊，桃花哥你自己煮吗？我也想吃，会掉粉？对，我没有。告诉你，真的超好吃的。没有，我是说那个糖粉太多，很好吃，超好吃的，快点吸一下粉，吸粉，哎，你吸一下粉，然后你还就会呛到，我好可怜，好好吃哦，好好吃哦，好好吃哦。炫耀文没有，没有炫耀文。我帮你看一下这个盒子上面的热量有多少，帮你算一下要跑几圈。好好吃哦。513哦。没关系，我今天没有吃什么东西。那要跑几圈？超好吃的，满足，好好吃哦！嘉丽，嘉丽，嘉丽今天豁出去了，体重什么都 ，Let it go，Let it go， 走音了啦 ，Let it go， 不知道什么哦 ，Let it go，Let it go， 是多久没看了？满足的例子里没有，我不喜欢看那个，我不喜欢看迪士尼系列，我很少看迪士尼系列。谢谢杰的枫叶 ，Let it go，Let it go， 体重什么的啦，明天再减，没有减肥永远是明天的事，耶、yeah! ，好吃的女人也去，晚上去运动一下 ，Hoiki，Hoiki， 放弃画面太小，荧幕在。太小按钮在荧幕外面点不到，为什么会这样？随便啊，什么随便啊？增胖都是现在的事，减肥都是明天的事。
礼拜三也不看可爱直播，为什么爸爸？不周期一点怎么有力气减肥？说得好，谢谢萱萱的心之冠，耶、！Let it go， 栗子，该睡了。叨叨怎么现在睡呢？嗨起来，嗨起来，嗨起来哟！嗨起来，嗨起来，嗨一波！好好吃，真的好好吃，怎么办？怎么办？我好想继续吃。它真的超好吃的，我已经把一整个蛋糕吃到一把一个290的蛋糕吃到剩下，这是多少？一二，这几块？为什么它的形状很奇怪？一二三四五。六块的蛋糕吃到剩2块，好好吃哦！所以我觉得很满足啊，看着那么看着吃的那么幸福的表情，看看栗子，对啊，常来看一点。阿贵每次被我说一家三催，阿贵他就跑了。嗯，汤嗯汤，开始酸脸，冲动什么？好吃，真的好吃哎，超赞！都花钱吃的话，减掉太浪费钱。对啊，还是很厌食，没有好不好？这是糖粉，对糖粉。哇，谢谢黑哥的好多贵族玫瑰。阿贵，你刚刚跟一家打招呼的时候，你都没有。今天限定你，为什么？为什么只有今天，爸爸？为什么 ？Only today， 栗子。噔噔噔噔噔噔。我们来放一下 Only Today 好了。嗯。Everyday 是推航海 ，Only Today 推你。啥耶？谁说你可以给我乱改 ？Everyday。阶段不会唱。恭喜鱼尾狮升到青铜46哦！杰西唱的各种错字什么？言わずに付き合ってくれた
今日一日が僕には永遠。いてくれればいいから僕の一番すぐそばに。昔と何も変わらずに最後に今日だけ愚かないに付き合って、夕日が隠れるまでいてくれればいいかな。懐かしいこの砂浜で一緒に夕日眺めよう。二人は今日だけ、明日になれば友達の三人に戻るだけさ。ダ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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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生日快乐！我知道啊，喜欢空吗？我知道。噔噔，好的，等一下，停一下。我知道，谢谢本王梅子的掌声鼓励，谢谢 Akira 的掌声鼓励，真的可爱，谢谢叨叨，耶！哎呦呦，我一直撞到那个，喝水，好喝水，谢谢恩的看好你哦。阿贵有跟我告白，我不知道，我只看到你跟日加告白。来宾掌声，咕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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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咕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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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咕哩咕哩咕哩，咕哩咕哩咕哩。好啊，念榜喽，大家。妈妈，西西又知道我在吃东西了。听得出来好不好？告白玛丽，我喜欢你。喜乐库玛，大家都知道哦。喜乐库玛。好了好了好了，我要念榜了。第一名是玉峰，谢谢玉峰。谢谢玉峰。第二名是黑哥，谢谢黑哥。第三名是桃瓦哥，谢谢桃瓦哥。桃瓦哥生日快乐，玉峰生日快乐。然后第四名是西兰，谢谢西兰。第五名是 Ringo， 谢谢 Ringo。我们等一下会再全部重新再念一次，对。第六名是北原生态，谢谢北原生态。第七名是益生菌，谢谢益生菌，我吃东西声音有很大。第八名是 AB Fly， 谢谢 AB Fly 放我跟妈妈的照片。那我跟妈妈的嘞？没有，换成我跟妈妈的了。好吧。耶。第九名是怀怀，谢谢怀怀。谢谢怀怀。第十名是鱼尾狮，是饼干狮。那个海苔，海苔。第十一名是精神病院逃犯，精神病院逃犯。谢谢。第十二名是日本丸，谢谢日本丸。第十三名是 AD， 谢谢 AD。第十四名是富伟哥，谢谢富伟哥。第十五名是孝贤，谢谢孝贤。谢谢，谢谢大家。海苔好脆。饼干超大声，声音不一样。我到底推了什么？好感动啊！为什么？为什么好感动？涛哥，你要写心得吗？涛哥要写心得吗？僕の一番すぐそばに。昔と何も変わらずに最後に今日だけ愚かないに付き合って、夕日が隠れるまで。我知道啊，我知道，今天的作业是参加完今天的生日会的心得，有没有需要生日会有没有需要改进的地方？小声，嘻嘻，唔通哦。
今天大推，韩韩唱错，韩韩唱错，什么什么？好，我们来念一次五六月生日会的粉丝们，对，希望我以后有办法写，虽然现在已经写满，希望我以后有办法写到背面哦，背面是空的，对。感谢烤箱。新的栗子吃东西的幸福疗疗愈，好吃哎，五六不能忘。好啦，好，对，好，成员生日的六月生日的是默默跟美丽。爸爸不要去扣分。还没拜拜，没炸厨房，为什么要炸厨房？然后接下来是玉峰、志伟、傅伟、乔大叔、沈志宏、北人生菜、袁平均、小帅哥，然后卡丘、林哥、余伟思、大大姐姐、安娜姐姐。我林哥写对吗？对啊。有很丑吗？为什么你的那个，你的林的那个，很像 H？ 然后，万一他长得……对了。然后大大姐姐、安娜姐姐、天天大、新一哥、桃花哥，谢谢。结果我在停车场看历史直播，说真的吗？大家生日快乐哦！生日快乐 ，Happy！ 拜拜拜拜，黑哥 ，Happy birthday！ 拍狗拍手，我爱你家1340个好兄弟，桃花哥母汤哦。很灵耶！祝you！ 灵狗怎么把它改掉了？好了，大家生日快乐哦！五月六月生日会，生日快乐！五月六月的大家，详情七月八月的生日。详情七月八月的生日会，在锁定佳丽的 IG 哦。那个 CHIALI 底下 AKB48TP 或者搜寻李佳丽，嘿嘿。好，我们再来最后一次嘿嘿的，祝你生日快乐，五六七。好，我先跟你说，祝你生日快乐，嘿，祝你生日快乐，嘿嘿，祝你生日快乐，嘿嘿嘿。祝你生日快乐，嘿，祝你生日快乐，嘿嘿。祝你生日快乐，嘿嘿嘿！祝你生日快乐，嘿嘿嘿！对，好，那我们尝试一次。好，我们已经彩排过了，不能再。好，五六七，祝你生日快乐，嘿！祝你生日快乐，嘿嘿，嘿嘿，快的，嘿嘿！祝你生日快乐，嘿嘿嘿！还有一个，哈，最后一句不能错，祝你生日快乐。嘿嘿嘿，祝不是，祝你生日快乐，嘿嘿，对，可以。你们真的是姐妹啊？是啊。对啊，为了血池，我们来一个台语版，好，台语版哦，一样哦，你不要再给我错哦。五六，祝你生日快乐，嘿，祝你生日快乐。会了，祝你生日快乐，嘿嘿！你不是还在提取？从哪呀？提取。好嘞，一二三，祝你生日快乐，嘿！祝你生日快乐，嘿嘿！祝你生日快乐，哦，嘿嘿！祝你生日快乐，嘿嘿！有了。达到了、欸、为了血池英文班我哪是好来一二三 Happy birthday to you hey, Happy birthday to you hey, hey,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ey, hey. 很难是不是嘿嘿嘿祝你生日，英文是英文，好不好？好 ，Happy birthday to you， 嘿嘿。好了。
对啊，有那么难吗？很难，好不好？笑到我都流泪了。肚子很痛哎、欸。对，一下就放假。不是，你一直唱成台语是怎样啊？好，那我们再来一次台语的最后一次哦、欸。日文的怎么唱？我不知道。不是之前会唱日文的？没有。只有台语而已。是、啊。可是我之前以为台语是日文。有可能。好，好，我们再来一次哦。来一个的。就你生日快乐。好，来。不要再放炮哦。不会。练一次。就你生日快乐，嘿。祝你生日快乐，嘿嘿！祝你生日快乐哦，嘿嘿嘿！祝你生日快乐，嘿嘿嘿！好了，对了，对了，对了，好，五六七八，祝你生日快乐，嘿！祝你生日快乐，嘿嘿！祝你生日快乐。学起来了，好，对了对了，好笑，好笑，好难哦。终于对了，李彩杰终于对了，很难呢。好累哦，很好笑。好了，我累了。我也累了。我的那个胃好痛，应该是因为我刚刚吃到辣子。才不是原定的，进去成功再唱一次，不行，再唱一次就不会有那个结束。还以为要黑到明天，不会。好了好了，大家生日快乐！多谢大家，是大家吗？好哦 ，AB Fly。蜡烛不是卡在腰部，他刚刚去刷牙了啦，果树。谢谢精神病院逃犯的荧光棒。好了，大家拜拜，赶快去吃餐娘的午餐，赶快去吃晚餐，好笑、哦，我已经笑到不行。大家五六月生日的大家生日快乐，生日快乐，生日快乐，嘿嘿。我们再用最后一次欢送大家，嘿嘿，好，哪一个的？祝你生日快乐。为什么又是祝你生日？因为我喜欢台语。英文可以吗？不要，因为英文你会唱错。不要，你很奇怪。好，那中文。好，祝你生日快乐，嘿！祝你生日快乐，嘿嘿！祝你生日快乐，嘿嘿嘿！祝你生日快乐，嘿嘿！还要那个手势哦，有嘞有嘞。哎呀，好啦好啦好啦，大家拜拜咯。你卡住了哎、欸。没有，刚刚那个我剩手机剩10%，不是有充电？大家没有，是那个行动电源没电。大家拜拜，晚安啊，生日快乐哦，生日快乐哦，生日快乐，拜拜，拜拜，拜拜，生日快乐，生日快乐，吃晚餐哦，大家吃好，吃饱饱，好了，大家拜拜。